嗨，各位观众午安，大家有没有吃饱呢？好，感谢各位今天到现场为我们的小朋友加油打气，希望今天能够带给各位一个美好的周末。好，我是今年的主持人杨云婷，同时也是今年刚毕业的打击分部学姐。去年我也在这个舞台上，今年选择当主持人回到这个舞台上。如果今天有不好的地方，也请各位多多包涵。上半场的前身首曲目是由二轮国中带来的演出，二轮国中的校长及家长会长也到现场，掌声欢迎陈月玲校长及廖文超副部长。谢谢他们一起为我们加油。第一首曲目为 Roots， 由以色列知名口琴重奏团体艾德勒三重奏谱写的协奏曲，三人重奏加上弦乐团，此曲共为三个乐章，分别描写为根源、日出、狂暴之海。第一乐章 Roots 描写重奏起源，主题发展加入半音阶 Bass、Chord 口琴的 solo 段落，把口琴擅长技巧与演奏特色发挥得淋漓尽致，让我们掌声欢迎二轮国中口琴乐团。Thank you.
感谢二轮国中口琴重奏。接下来第二首及第三首的曲目是《比翼鸟》和《屋顶上的提琴手》。《屋顶上的提琴手》入围了1971年奥斯卡金像奖最佳影片、最佳导演、最佳男主角三项提名。此片以歌舞形式来诉说着犹太传统与现代思潮的冲击，由 Judas 口琴乐团改编本曲由电影配乐里的五首经典曲目组成而成，让我们欢迎二轮国中口琴四重奏。Thank you.
感谢二龙国中口琴四重奏。接下来是由马光国中管乐铜管五重奏带来的演出。第一首足五月跟亲近你，此曲是一首黑人民歌，原曲调选自非洲传统民谣，最早在美国南北战争前已有传唱，南方的黑奴经常在田间工作时唱此歌。这首圣歌在黑人教会世代相传，几乎是黑人教会的会歌。二战结束时，这首歌在白人教会也风靡一时，成为本世纪最流行的歌曲之一。这是一首祈求与夙愿的诗歌，代表黑奴们被压迫的呼吁，使徒在耶稣被钉十字架后的诉求，基督徒遭遇到苦难时的心声。让我们欢迎马光国中铜管五重奏。其他乐器也是由两位来演奏，可见马光国中管乐团人才济济。接下来为大家一一介绍我们的演奏者，也请大家给他们踊跃的掌声鼓励。小号张光俊、张玉慈，法国号吴云轩、陈祥玉，长号周云南、黄启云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欢迎马光国中铜管五重奏。
感谢马公国中铜管五重奏的演出。接下来是打击重奏。各位知道这个乐器是什么吗？这个是大木琴，然后这个是管钟，这个是铁琴，然后现在这个妹妹搬的是定音鼓，然后我以前也是打击的，然后我蛮喜欢定音鼓，因为打起来很大声，就很爽。然后他们要带来的曲目是色彩的舞蹈，红色会令人联想到什么呢？喜气、愤怒。白色会让人联想到纯洁、安静。绿色给人清新、辽阔的感觉。随着颜色的不同，看的人也会有不同的感受与想象。此曲名为《色彩的舞蹈》，作曲家以颜色作为联想，让三种不同的日本传统色转化为衣服，使颜色不只有视觉的改变，听觉也会体会到不同色彩间的情绪转变。接下来为大家介绍三种颜色。第一种，冬云色。等一下，他们还在排。那个橘色的那个就是冬云色。接下来欢迎我们马光国中打击乐团精彩的演出。
斗布花色。让我们欢迎马光国中打击乐团。
三年级张立贤，黄慧云、刘婉轩、刘继轩、吴玉安，二年级王千颖、吴子怡、赵玉琪。上半场节目到此结束，现在是中场时间15分钟。下半场的曲目也很精彩，记得要回来哦。